这个日本男人的职业很特殊很刺激，他是一位出名的宫口漫画作者，他的鸡鸡腹肌肌这部漫画几乎人手一本，以至于他女儿出生的那天连医生都认识他，但主要原因还是因为男主竟把自己的真名直接当成了笔名，所以男主在这一刻发誓，为了女儿鸡，他要一辈子隐瞒自己的下流职业。几年过去了，男主将工作室改得不像漫画室，每日出门都西装革履，然后中途再换好衣服再到工作室。至于为什么换衣服，那还得从他以前创作需要全裸才有灵感的神奇状态说起。如今为了动画过审，所以穿件衣服是在所难免的嘛。之后男主还请求女儿的班主任柳条一子也帮忙隐瞒，于是老师教导同学们不要询问他人父母的职业，但隐瞒总容易出现纰漏。比如新编辑五月要把送给读者的 T 恤带到男主家，引得他千里迢迢的冲回家，结果看到五月正穿着印有漫画角色的 T 恤，所以只能想方设法的让他挡住，比如这样这样或者这样。而好不容易工作室要休假几天，男主却得知女儿的班级要去沿海学校，寂寞的男主就容易胡思乱想，开始担心女儿出事，便带着整个工作室的人也去了附近沿海度假。男主知道女儿等会要去抓独角仙，于是立马让助手买只超大独角仙，然而助手竟买了一只不可能出现在此处的品种，男主当场心态爆炸，这品种就连他都不敢抓吧。随后女儿需要参加什么活动，男主就在后面动用超能力帮他完成。看到这，我很想问男主，你还要干儿子不？七个秀。而回家后的男主在带着女儿去逛庙会时，却到处能看见自己漫画的角色周边，请了他把一条街的东西都给买了。而庙会上鸡穿了一件很漂亮的和服，他以为是爸爸缝的，便请求爸爸再给他缝好多好看的衣服。可其实这些衣服都是死去的妈妈准备的，男主并未说出，只是默默地拒绝裁缝。后来鸡带的朋友来到家里，由于他家是超级少见的平房，所以导致朋友们都认为鸡家很穷，可其实这是男主在市中心买地故意建成这个模样来怀念妈妈的。可鸡竟真以为自己家很穷，所以便开始处处节俭，不开空调不吃肉，这让男主差点抓狂，因为他有钱还是很有钱的那一种。后来鸡学校要开运动会了，男主开始拼命地锻炼身体，担心家长要上场比赛，所以又担心比赛时其他孩子妈妈会到场，这样会让女儿感到难过，所以他故意向多位女性传递了暧昧告白的信息，撩的妹子那是满脸春光。直到比赛这天，三个女性跟他一同为鸡加油，为他争风吃醋，但准确来说应该是四个才对，因为男主连鸡的老师都不放过。男儿回到家的鸡却表示更愿意跟爸爸两人独处，之后鸡问出了一个致命询问，爸爸你会不会画画呀，因为他有个户外写生作业想跟爸爸一起去。男主虽然不想暴露自己会画画的事实，但想到风景画自己很久没碰过了，所以为了作为父亲的尊严，他重新练习了整整一天，最后他跑去绘画补习班想学水彩。男主对女儿的用心可谓是极致，可是这天男主不得不去加班，还是必须在明天凌晨五点前赶完，他不得不留鸡独自在家。他的助手听闻漂亮的女佣会照看鸡一段时间，便色眯眯的自告奋勇去监视。男主穿上浴袍跟其他两位手下一起焦虑赶工，一边担心着鸡，男儿鸡和女佣助手班主任等人却在家857857一起为一位姐姐庆祝生日而通宵。男主在完工后拼命地跑回家，还以为鸡是因为太寂寞而心疼地抱了抱他。鸡的爷爷每年都会给鸡送书包，每年都让男主很生气，因为这就夺走了他给鸡买书包的权利。不过对于能够抚养鸡的男主来说，现在已经很幸福了，想到自己是个宫口漫画家，突然他又觉得自己不配作为鸡的父亲而丧失了自信。正好今天有一场签名会，丧失自信的他认为肯定没有粉丝来要签名，但相反却来了很多人。刚开始他认为这些人都是为了不让他伤心而雇佣的托，但后来发现他们是真粉丝，最小的还是个小孩，是他老父亲带他一起来看的，就很离谱。后来鸡看到领养狗狗的海报便想养只狗，工作室的人听说要养狗就很激动地准备好了笼子。本来男主认为有狗狗陪伴鸡可以缓解他的寂寞，但又担心遛狗时暴露自己是漫画家的身份而犹豫不决，导致狗狗都被领养走了。正好鸡无意间听到邻居说没有妻子在家是很难养好狗的，所以他难过的觉得他家肯定养不好狗。男主可不允许女儿难过，立马出发要去买狗，但路上正好鸡的爷爷送了一只小狗，这只狗狗是男主妻子养过的狗狗后代，如今是第四代，现在延续到了鸡的手里。在不久后，鸡的爷爷又送来钢琴，希望鸡像他妈妈一样有才能，有这么一个疼爱自己的父亲还有爷爷，鸡肯定很幸福吧。不过男主最近发现鸡开始藏一些东西，他心疼女儿竟然有事瞒着他了，而且还是卡片，他便怀疑是情书。男主生气地跟踪女儿，却发现鸡去见的是女同学小戴，原来他藏的是生日邀请贺卡，他拒绝了小戴的邀请，因为同意的话明年就必须回庆，那就要让爸爸一个人布置房子准备蛋糕之类的，鸡不希望爸爸辛苦。
鸡太懂事了，男主感动的让他同意邀请，并承诺明年一定会为鸡准备一个超棒的生日 party。 为此他立马找老师学习做蛋糕，可鸡也喜欢和爸爸两个人单独过的生日，于是男主便答应他每年过两次生日。之后有一天男主突然感冒了，所有熟人都来看望他，听说祈祷有用，大家就抄了一屋子的佛经，以至于边起来时还以为男主要死了。在第二天病好后，房里的祈祷也贴满了，可在男主看来，这是有人要咒自己吧。后来父女俩旅行宿的房间隔壁是一间有幽灵传说的房间，不过听说以前有大文豪在这里写出过佳作。在吃饭时大家泡完温泉都很放松，陆续的大喊出自己的隐瞒之事，可到男主他这边却始终无法说出口。他所隐瞒的事不就是只能在夜晚偷偷去隔壁画漫画，但主要目的还是想沾文豪的光啦，不过却被人误认为是幽灵而上了报纸。等男主向编辑交稿这天，编辑看到一家很好吃的店但很贵，于是谎称编辑长要请男主吃饭，然后又跑去跟编辑长说男主想请编辑长吃饭，这人是真的狗。而编辑长请吃饭这件事，男主却认为是自己要被辞退了，而编辑长则认为是男主想请求他给做彩页。两人在这样的误解下吃了尴尬的一餐，而编辑却在一旁吃的是最欢，最后付钱的人也还是编辑长，这让男主更加坚信自己马上要被辞退的真实性。所以男主宣布在这十周要让漫画完结，因为想着是最后的日子了，男主便放飞自我的画画，没想到他的作品大受好评，而编辑长还以为这是产业的鼓舞力量。直到后来编辑把男主的稿件掉进水井里，这让男主父女俩被吓得不轻，但这一闹男主才知道自己原来不会被辞退，便兴奋地告诉助手们，但助手们却很崩溃，但因为男主被辞退他们也就可以休息放假，计划好的旅行就这样泡汤了。凡是和男主近距离接触的人不难看出都不太是正常人，可一晃鸡已经十八岁了。十八岁的这天，已经放弃漫画的男主把藏漫画的钥匙交给了鸡，鸡回到以前爸爸妈妈一起住的房子，那里和自己住到大的房子一模一样，里面装了鸡每一岁可以打开的盒子，十六岁以前是妈妈准备的，十七岁以后是爸爸准备的。十七岁的盒子里画的漫画是关于他们父女俩的生活日常。男主妻子的鸡很小时候遇到海难失踪在了海里，男主一年一年的坚持去找，找得几乎穷到要把房子卖掉的程度。后来他申请的事被报道出来，有人嘲讽他画宫口漫还这么深情，伤口被扒开的男主便放弃了作画。随后一次工伤，直到现在已经躺医院昏迷一年了。在男主醒来后，他的记忆只停留在鸡十岁的那年，所以他根本认不出眼前的鸡。男主醒来便画画，这是鸡第一次看见爸爸工作的模样，他觉得这样就好。但在他得知让爸爸最开心的事情就是自己健康成长的时候，鸡再也忍不住地说出想要跟爸爸永远在一起的心愿。他拿出了以前爸爸记录的日常，也成功让爸爸想了起来，但他做的第一件事却是不让鸡看他的漫画，因为他曾经发誓过要隐瞒这个职业一辈子。这是2020年的神奇动画《隐瞒之事》，它完全可以被称为四月最佳年度十佳的神作，每一集都是幽默风趣的妇女日常。故事大致剧情相信大家也都明白了，就是一个父亲想隐瞒自己职业以及妻子的死亡，可因为隐藏的事是没有不显出来的，隐瞒的事是没有不露出来的，妇女是相互成全相互依靠，彼此都是对方的挚爱和支柱。你千万不要认为听我解说完就不用去补番了，这次我漏掉了很多很多平淡搞笑的剧情，那种是你用讲无法体验到的，只能自己去观看。相信我，这部动画绝对不会让你失望。如果你流下了眼泪，那么只能说你或许都不知道自己是笑哭的还是被感动哭的。我是少年，一位迷人又可爱的九七年男孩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解说，请点关注，能不能给我视频点赞转发，支持一下，这对我真的很重要，拜托拜托。